来看这个东西啊，布林运算。那 Blender 的布林运算就是两个物件，你可以用来做交集、连集或插集啊。那这种叫做Boolean operation 啊。那它的英文有一个专有的名词叫做构造实体几何啊，那叫 constructive solid geometry 啊，那简称 CSG。那像这样子就是连集啊，那中国大陆应该叫并集。那这个就叫插集啊，那中国大陆叫补集。OK， 那这个就是交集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这个东西啊，布林运算啊。那在 Blender 里面要做交集、插集和连集的做法啊。那这个内容有点过时了，我们直接操作会比较准。好，第一个你先进入 Blender， 然后呢我们现在做很简单的布林运算，一个是立方体，一个是球。好，那就把这个立方体跟这个球放在一起重叠，因为重叠才有办法做交集、连集或插集。接下来呢请你选那个 Modifier， 选 Modifier 之后选这个 generator 里面的 boolean 啊 ，boolean。好，那这时候你，请你选立方体啊，选立方体，不要选球啊，选立方体。那选了立方体之后呢，这里出现的这个 modifier 是 boolean 嘛？你在这边呢，把它做交集的对象选球 ，OK， 交集的对象选球。那选完之后，你会发现它出现这个状况。那立方体不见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正在跟它做交集。那你还可以趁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之后如果你觉得不太对，你还可以调整一下它的范围。那如果你确认 OK 的话，你就按下这边的 Apply， 这里有一个 Apply 按钮，按下去之后呢，就确认交集运算。但这个交集运算你会发现，哎，那怎么这个球还在？其实这个球和它虽然都在，但是这一块已经变成一个复制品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一块呢移出来啊，按 G 把它移出来。好，这个就变它的交集啊。那除了做交集以外，你也可以做连集，像这个就是连集，那这个是插集啊。那只要你在这里operation 上面选 intersect 或选 union 或选 difference 啊，那它就会有交集、连集、插集的不同运算出现，所以就你可以做出像这个是连集、交集、插集啊这样子的方式去做。好，那待会呢我们会让各位做一个练习啊，这个练习是要教的啊。那这两个练习都要教，交集、连集、插集，然后呢布林运算盖一间有窗户的房子。OK。那盖一间有窗户的房子怎么做呢？你就是把这一个立方体，这只是个立方体，下面它上面是一个锥，那个你们上次我们有做过了。那我去弄一个比较小的立方体，但是长长的，然后跟这一个大立方体呢做插集，只要做了插集，它就打一个洞出来了。看你要打几个洞就随便你，你爱打几个洞就打几个洞。好，那你就做一间房子有窗户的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做这件事情怎么样子做交集、连集、插集那我先切到顶视角好 ，OK， 那这是我们的立方体嘛，我按 Shift A，OK，、okay、那我放一个球上去。我把这个球跟这个东西呢稍微叠在一起，然后呢我把这边拉出来，好，把这边拉出来。那这里呢我选 Object Modifier， 然后选这个Boolean 啊，当我选了 Boolean 之后它不会有反应但是呢当我选这个 Object 选 Sphere 时候你会发现它有反应了。 OK， 好，那有了反应之后呢，你按，如果按 apply 它就做动作了那但是你会发现到底
它在哪里呢？这是刚刚的球。哎，我刚刚是选连击，哎。哦，我刚可能选到连击。好，恢复一下。我想要做。哎，我明明选交集啊，哦，那但是它做出来怎么感觉非常像连击的感觉？哦，选交集，对啊 ，OK， 选交集，然后呢，按 Apply，OK，okay， 这才是交集哦。刚刚不知道为什么做成连击，好，那同样的，我再新增一个立方体，那一样哦，我再跟这个球呢，加 add modify boolean， 好，然后呢，这边一样选那个球，好，但是呢，我现在不要做交集，我要做连集，做连集的时候就变这样，按 apply 的时候把它移开 ，OK， 这样子就变成连集了，好，再加一个立方体。好，再把它拉过来。这时候我要做的是插级，好，做插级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一样跟球做插级。那插级要选 difference， 啊，选 difference。好，按 apply 之后呢，我们拉出来，你会发现它有插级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里有一个洞，好，有一个洞，啊，所以现在就有三个，啊，一个是连级。交集、插集，哦，都可以用同样的 Boolean 的方式来做。好，那请各位试试看这个东西吧。